天边有一对双喜，同学们是不是觉得有这个弱音其实给的很好听，这个 sola 是这一句最高的一个音，最高的音呢，但是老师的处理是弱音，是没想到吧，音越高我的声儿越大，音越低我的声就可以越小啊，对吧，你看啊，天边有，听到了吗，哦，一对双喜，这样唱是不是可抓心了，所以你把它这个弱音唱出来，把连线带出来，那就完成了。